狸花猫为什么叫狸花猫？就目前宠物猫的命名啊，那大部分都是按地域来的。比如英短、美短、缅因还有暹罗，还有就是按颜色命名的，比如三花、奶牛还有橘猫，又或者是按外观来命名的，比如折耳、矮脚还有卷毛。唯独这狸花猫不同，它跟着这个祖先一个姓，而且已经有几千年了。早在春秋战国时期，那就有古书里面记载了，狸花猫啊，它是山狸子的后代，因为它的捕鼠能力特别强，被古人啊用来专门抓老鼠。在古代啊，它被称为狸猫或者狸奴，属于最古老的咱本土原生猫，因为它没有太多的这个人类干预，它依旧保持着最原始的那种野性。你可以对狸花猫指点，但你一定不能对它指指点点。别说你是城里来的那小猫咪，就算是野猫野狼啊，那咱狸花猫也可以与之一战，属于战斗力不详，遇强则强。你别忘了，人家可是山狸子的后代。这山狸子啊，可能没有多少人听过。山猫、豹猫、猞猁啊，那都是山狸子的一种，那可是连狼它都不敢轻易招惹的。纯天然的山狸子野猫，跟咱平常养的这个狸花猫，在外形上它没啥区别。这就是为啥咱一般的这个宠物猫，它一旦流浪，它就很难生存。典型的就是男儿志在四方，差点就饿死他乡。而狸花猫流浪，人家却能过得很滋润，因为人家本来就属于大自然。就这一点啊，但凡养过狸花猫的，那肯定是深有感触。这狸花猫啊，它哪都好，长得好看又好养，而且战斗力特别强。唯一的缺点就是养不熟，即使你对它再好，它也变着法的想要离家出走，3天2头就不回家。几千年的基因，这咱没法改变。狸花它向往大自然，因为就那个地方，那才是它真正的家。